大家好，这里是津津乐道，我是晶晶。说起中国的四大美女，相信大家都知道西施、貂蝉、王昭君、杨玉环。那么我问大家，中国的四大美男都有谁呢？恐怕这个就没有几个朋友能回答得上来了。今天我们就跟大家好好聊聊在中国的历史上被公认的四大美男。第一位美男叫潘安，人们常用貌比潘安来夸赞一个男子的美貌。既然他能够作为美男的参照物，那么他的美貌程度就可想而知了。潘安又名潘岳，生于河南，是西晋时期著名的文学家。史料中并没有记载他五官如何，身高几尺，但却用了美、姿、仪这三个字来完美地诠释了他的美貌，也奠定了他天下第一美男的称谓。在少年的时候，潘安的才华和美貌就在当地闻名。在《世说新语》中记载，潘安每次出门的时候，都有许多的女子纷纷前来观看。虽说古代的女子含蓄矜持，但是遇到了美貌的她，许多女子就打破了规矩，遇到一些大胆的，还直接往她乘坐的马车上投掷水果和鲜花。这也是古代女子表达自己仰慕之情的一种方式。由此还诞生了一个成语，叫做掷果迎车。虽说潘安周围有成群的美女追随，但是他却是一个非常专情的人。潘安的妻子出身于名门望族，他对妻子非常的痴情。妻子在世的时候，他从不在外面沾花惹草。妻子去世之后，他也念念不忘，为亡妻写下了3首悼亡诗。虽说潘安才貌双全又感情专一，但是他的仕途却充满了强烈的悲剧色彩。早年不被重用，后期又投靠了贾氏集团，参与了谋害太子的皇室阴谋当中。虽说奸计得逞，但最终没有得到善果，落了一个灭3族的下场。第二位美男叫魏介，字叔宝，河东安邑人，也就是现在的山西人。他是中国的4大美男之一。魏介和潘安生活在同一个时期，是著名的玄学家，但是他有一个致命的缺点，就是身体不好。据史料记载，他皮肤白皙而且光滑，小的时候乘坐洋车在外面游玩，周围的人看到他都以为是璧人出现，所以当时的人们都称他为玉人。这位美男子5岁的时候，相貌就已经超越了旁人，长大之后就更加精致了。最关键的是，他对世事都有自己独到的见解。由于身体虚弱，他的母亲曾让他少说话，但是他每出言论都会引起别人的赞叹和倾倒。魏介淡泊名利，又加上身体的原因，朝堂曾多次邀请他入朝为官，都被他拒绝了，最后只做了一个太子贤马的职位。后来他搬家到了南京，当地的女子闻听他的到来，都纷纷前来观看。他的马车被围得水泄不通，一时间魏介受到了惊吓，再加上旅途的劳累，回去之后就一病不起，没多久就去世了，死的时候才27岁。由此也诞生了一个成语，叫做看杀魏介。第3位美男叫做宋玉，又名子渊，是战国时期的宋国人，现在的河南商丘人，因父子矛盾出走楚国。他崇尚老庄，是屈原之后著名的词赋家。他的作品很多，流传下来的作品有《九变》《风赋》《高唐赋》《登徒子好色赋》和《神女赋》，还有一些成语，如下里巴人、阳春白雪、曲高和寡、
这些成语典故都是出自于宋玉。他的老师就更加有名了，就是大名鼎鼎的屈原。其实这师徒二人的颜值都非常的高，但屈原的才华和他的爱国精神更被后人关注。宋玉不但美貌，而且才华卓越，他所著的九变可以和屈原的《离骚》相媲美，被称为楚辞中的双璧。在《登徒子好色赋》中有一个记载，说的是朝中有一个叫做登徒子的大臣，他不喜欢宋玉，于是就去楚王那里告状，说宋玉不但貌美，而且能言善辩，又极为好色，所以千万不要让他跟后宫的嫔妃们相见。宋玉知道此事之后，就为自己辩驳说，在自己的老家有一个容貌绝美的女子，她看了我3年，我都没有动心，我怎么能说是好色之徒呢？相反，登徒子却是个好色之人，他的夫人奇丑无比，可他却还是很喜欢，跟他还生了5个孩子。可见登徒子只要是女人，他就会喜欢，这才是真正的好色之徒。其实用我们现在人的观点，登徒子不嫌弃糟糠之妻，应该是值得赞美的美德。但是宋玉的口才太好了，楚王对他深信不疑，从此登徒子也就成了好色之徒的代名词。然而宋玉不擅长做官，最终还是重归乡野，带着遗憾走完了人生。这第4位美男就是兰陵王。其实兰陵王指的就是高长恭，又名高肃。按照现在的地理划分，他应该是河北人。他是神武帝高欢之孙，生母不详，是南北朝时期北齐的宗室将领，封爵为兰陵王。人们又称他为北齐战神和面具下的悲情美男子，也是北齐皇室中唯一品行端正的男子。相传由于他太过美貌，每次上战场的时候都要戴着面具才能震慑敌人。其实这只是一个传说，在史料中并没有找到由于他太过美貌而必须要戴上面具的记载，只是在北齐书中提到长恭免胄视之面。其实这个胄就是戴着铁护面的头盔，也是当时重甲骑兵的一种防护装备，并不是人们所传的面具。但尽管如此，兰陵王的美貌却是毋庸置疑的。在北齐书中说他貌柔心壮，音容兼美；在旧唐书中说他才武而面美；在隋唐佳话中说他白美类妇人；在兰陵中武王碑中记载，风调开爽，气采韶澈。兰陵王戎马半生，战功赫赫，可这些在给他带来荣耀的同时，也招来了皇帝的忌惮，最终赐以毒酒饮鸩而亡。其实在中国的历史上还有很多的美男子，例如曹植、徐恭、周瑜、吕布、赵云等等。其实这些人的相貌都非常的英俊，只不过这些人在历史文献资料中更多的记载了他们的其他才能，而并非专注于他们的英俊相貌。